晚安，晚安。这次来到台北，在地的好友呢，特别挖掘了一家非常好吃的越南景观餐厅，带我们来吃吃道地的美食。这家越南美食餐厅的面包呢，每天现做哦。那越南面包真的是外酥内 Q，就是打开之后里面的皮呀、馅啊，是让你觉得会一口接一口，然后夹肉夹菜都非常的好吃清爽。最推荐的就是这一道的海鲜汤，里面的海鲜除了新鲜的鱼之外，还有水果入汤，还有杨桃啦、番茄啊，搭配的刚刚好，让你一口接一口。尤其戏子又非常容易下雨，这种天气来一点暖暖的汤，非常好喝哦。喜欢吃吃看不一样异国美食的人，欢迎来到戏子的铭记越南餐厅。记得要先定位，因为他们家非常难定位，大家都抢着要吃道地的美食。那我自己很推荐他们家的烤鸡肉，非常的新鲜，非常的嫩之外呢，最主要是因为我不太能够吃鱼露跟虾啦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铭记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